間飛魚之旅，12月17日星期一夜晚8點，約定你，一齊嚟啦！今日的福音将两个动词好像牵在一起，信和做。你信你要做，信仰你要做出来，即是行动。我的行动里面做这个信仰出来，刚才约翰所说分享你所有的一切，这个动作就是你的信仰。这首歌呢就是讲这件事，写去讲怎样能够将我所有的东西给回耶稣基督，因为基督在贫穷的人的身上。福音入边，圣约翰教嗰啲群众啊，你点样准备好啊？我哋要做乜嘢嚟准备好呢？啊，约翰就话好简单，你哋每一个人啊，如果你有两件衫啊，不如送一件俾一个冇衫着嘅人。这个好好嘅，有两件嘅时候呢，根本人唔肯送任何嘢俾人，得两件。咁你有两件啦，你送一件俾人。如果你做政府的人，唔该你哋冇贪污，因为贪污呢你偷晒人嘅嘢嘅，所以唔好贪污。如果你做警察啊，做军人，你要做乜嘢呢？你要学点样只係为正义公道奋斗就得啦。即係约翰好明白信仰，你信主耶稣，要入这个社会，要入这个世界的力量，才是真正的信仰。如果一个信仰没有这些后果，没有这些结果，没有分享，跟别人分享，没有这个正义的生活方式，这个信仰就是没有什么价值，也没有什么力的，没有什么能够改这个社会 的力量。